由武汉造船厂建造的国产第一代033型常规潜艇，最大长度76.6米，艇宽6.7米，最大高度15.35米，水上排水量1319.36吨。潜艇的第一舱也叫艇首鱼雷发射舱，潜艇上共装有8具鱼雷发射管，艇首6个，艇尾2个，通常可携带鱼雷14枚，其中艇首12枚，艇尾2枚。鱼雷全长7800毫米，直径533毫米。第二舱室，潜艇的二舱下部是装有224块蓄电池的蓄电池室，上部为潜艇的会议室和指挥员休息室，分别设有艇长室、政委室、机电长室和无线电室。会议室的长条桌在紧急时就作为艇上的手术急救室。现在您进入的是潜艇的核心部位，三舱是潜艇作战行动的指挥中心，左舷设有雷达室、海图室、声纳室和动力电站，右舷装有方向舵、升降舵、潜伏操纵站、均衡操纵站和鱼雷攻击指挥仪。中间有2部潜望镜，一部是对空观察潜望镜，一部是对海指挥潜望镜。官兵把潜望镜和雷达比作潜艇的眼睛，把声呐和报务比作潜艇的耳朵。第4舱室主要是厨房和士官主舱，潜艇空间狭窄，机器仪器占据了半壁江山，艇员们实行3更轮流制、轮流值更和休息，但仍有许多官兵睡在地板和过道上，生活条件十分艰苦，特别是在炎炎夏季，艇内温度高达50多度，官兵穿着背心、短裤，仍然汗流浃背。大家看到的是官住舱，分为上、中、下3层，这样的居住条件就如同客轮上的2等舱了。现在您进入了潜艇的心脏部位，5舱为柴油机舱，装有2部6390型2000马力柴油机。潜艇的动力装置主要是由柴油机、主电机、经济电机和蓄电池组成。工作原理是柴油机带动主电机发电，给蓄电池充电和向电气设备供电。潜艇在水上主要靠柴油机航行，在水下主要靠静电机推动螺旋桨航行。第6舱，该舱为主电机舱，装有2台主电机、2台经济电机、1台电动空气压缩机和2台交流组合机。潜艇在水下主要靠电池组给主电机供电，由主电机推动螺旋桨航行，以此达到减少噪音、节约电能的效果。最后，请参观第7舱。7舱位于潜艇尾部，主要装备2个鱼雷发射管及其发射系统、鱼雷装卸装置、艇员升降口、艇尾方向舵、升降舵和艇内唯一的一个卫生间。